所有病毒都携带某种遗传物质 DNA 或 RNA， 新冠病毒的遗传物质是 RNA， RNA 被像衣壳的蛋白所包覆，这一切又被病毒外膜所包裹。病毒外膜基本上是由脂肪和蛋白质组成，并有刺突蛋白从病毒外膜中突出。如果病毒找到合适的机制的话， RNA 具有所有此病毒需要如何复制的指令，但病毒本身缺乏复制的机制，因此它必须感染细胞。一旦病毒进入您的身体，它便寻找具有正确受体的细胞。特异性很强的刺突蛋白会寻找称为 ACE2 的受体，并与它结合。ACE2 代表血管紧张素转化酶2。当病毒与这种在细胞上的受体结合时，就可以进入细胞，并将其 RNA 释放到细胞中。细胞具有自己的复制机制，如核糖体将自己的 RNA 制成蛋白质。但是现在，病毒可以劫持细胞的核糖体，并将其自身的病毒 RNA 转化为蛋白质，成为新病毒所必需的组件。基本上，它使细胞变成病毒制造机，并且在此过程中破坏了细胞。一旦产生大量病毒，病毒便从细胞中突围而出，并杀死细胞。新病毒将感染新的细胞，以重复此过程。那么，感染此病毒如何导致常见的症状呢？如发烧、咳嗽和呼吸困难等。ACE2 特别是在上呼吸道的细胞上表达，这些细胞称为杯状细胞和纤毛细胞，这些是前线的捍卫者。杯状细胞产生粘液，捕获细菌和病原体，纤毛细胞然后扫除异物，并和粘液流出，以清除入侵的颗粒。当病毒攻击杯状和纤毛细胞时，这会引起发炎反应及呼吸道刺激，会因刺激而产生干咳。如果你健康，可能你的免疫系统最终能够在病毒散布到下呼吸道之前在这里抵抗感染，但是如果您的免疫系统无法在上呼吸道阻止它，病毒会向下传播而进入肺，特别是肺泡。肺泡是肺中的气囊，气囊是氧气与二氧化碳之间的气体交换场所，病毒就是攻击肺泡中的细胞。当人体检测到病毒时，它会产生免疫反应，进入超速胆。免疫细胞被送到肺泡，导致它们肿胀并充满液体。免疫反应过度会损伤更多的肺泡细胞，导致更多的细胞死亡和脱落，使肺部充满更多的碎屑和液体，这打断了进入血液的氧气传输，并导致肺泡最终塌陷。这就是为什么呼吸困难是 COVID-19 感染症状之一。此外，免疫系统释出某些蛋白质进入血液作为免疫反应，并到达大脑下视丘区域。下视丘的功能之一是调节体温，该蛋白质指示您的下视丘增加体温，导致发烧。血液中的氧气减少，可能意味着您的重要器官没有足够的氧气来继续工作，这可能导致器官衰竭，导致它们丧失功能。呼吸道病毒，例如新冠病毒，由呼吸道飞沫传播。当有人咳嗽或打喷嚏时，就被释出。这些水滴可以在空中停留6英尺，约2公尺左右，这样就可以很容易传播给站在附近呼吸那些飞沫的人。此外，水滴也会降落在表面上，并在表面生存大约24小时，可以通过触摸那些表面，然后触摸你的鼻子、眼睛或嘴巴来传播病毒。潜伏期是从感染到出现症状的时间，它可以从2天到14天，这意味着你可能已被感染但没有任何症状。
如果您不保持社交距离，你会继续感染别人，甚至不知道你自己已经生病了。肥皂似乎是对抗如此强壮的病毒的一个简单的武器，但实际上也确实如此。肥皂的分子有一个亲水性的头，意思是它容易被水吸引，和疏水性的尾巴，容易被水排斥，并容易吸引油脂。当您混合肥皂和水时，疏水部分是被您正在尝试洗净的油脂颗粒所吸引，它们黏住油颗粒。当你用水冲洗时，清水部分跟随水伴随着油性物质一起被洗掉。记住，病毒有一个外膜，由油脂组成，就像油一样。肥皂分解病毒，并从你的手上清走，但是要花20秒才能完全起作用。到目前为止，检测是从患者收集样本，使用口鼻腔黏膜采样，从中提取 RNA。 由于 RNA 是病毒的遗传信息，它可以用来识别病毒，就像我们的 DNA 一样，识别我们的独特之处。一旦提取出 RNA， 科学家添加一种酶，称为反转录酶，把 RNA 变成 DNA。 接下来他们使用聚合酶链式反应或 PCR 制作更多的 DNA 副本。为此，科学家添加了引子，这是可以设计的短序列，只附在独特片段上，作为识别样本 DNA 为新冠病毒的基础，并在反应混合物中添加荧光染料。荧光的强弱将对应到在样本中病毒的数量，因此荧光的强弱告诉我们该样本中的病毒的多少。如果没有病毒，您将几乎没有荧光。疫苗和可能的疗法仍在开发当中，那些被感染的人可能需要严重症状下的支持治疗。支持治疗包括使用呼吸器以帮助患者呼吸，和治疗由于免疫反应系统减弱而产生的并发症。但是呼吸器和医院的病床只有这么多，如果每个人都同时生病，我们不会有足够的资源及病床，以使医生和护士能够帮助每个需要他的人。这就是为什么平缓传播速率对我们的医疗系统至关重要，以避免过饱和。这就是为什么您可能听说过平坦化传播曲线是如此重要。那条曲线代表在没有采取隔离和社交距离等预防措施下突然涌入的大批患者，如果每个人在短时间内都生病了，这很快就会使医疗保健系统超载，意味着我们将没有足够的资源拯救那些会死于这种感染的人的生命。但是如果每个人都待在家里，我们可以拉长时间，延迟案件数量，并帮助医疗保健系统免于超载。因此我们可以帮助尽可能多的人。流行病学家如何描述疾病的传染性？例如，如果一个人的感染会导致另一个人的感染，这传染力 R0 值将是1。如果 R0 值超过2，这意味着每一个感染会导致另外2次或更多的感染。那么为什么新冠肺炎这么严重呢？我们来比较季节性流感的平均 R0 值是 1.3 左右。1918年毁灭性的西班牙流感为 1.8， 新冠肺炎的 R0 值估计为 2.2。 即使我们四舍五入，你可以看到一个感染者可以多快将病毒传播给无数人。但是如果一个人承担社会责任，认真地待在家里，可以看他们防止多少扩散。这就是为什么每个人都需要遵循疾管署的准则，待在家里，这样我们就可以减少案件的数量。